晚上好。今天化了个妆。晚上好。虽然这个妆也不是很精致吧，但比之前精致多了啊。晚上好呀，友友们。我把我的发缝分一下，发型没有弄好。Hello，晚上好。看，我给你们看一下我房间的新角度。我这样看我的床好乱，哈哈哈，就当没看到吧。但今天没有戴那个隐形眼镜，所以说就是有点看不见。Hello，Hello，你们都在干啥呢？刚才头发挺茂密，没有很茂密，我觉得很少，不是茂密问题，是短了的问题，就是短了很多。谁懂？就是这样看，有没有觉得我短了很多的？刷抖音听歌，修灯，怎么回事？灯怎么坏了？怎么能灯坏了呢？谢谢，我不是白嫖的一个奶茶。惊险刺激打王者上到哪儿了？这个 ID 可是有点那个，就是说有点特别啊！我不是白嫖。等会儿我浅浅的分个发缝。谢谢，我不是白嫖的一个荧光棒，钻四了，我也快钻四了。行，你真不是白嫖，我懂。在小谷挨骂，哎呀，不要怕挨骂，你就说你的打法思路，真是的。我昨天潜玩了一下法师，然后就是说被别人质疑了我的实力，然后呢，结果我用实力，最后还收了很多个人头呢。一般都是小学生啊，都不敢看直播。为什么不敢看直播？什么段位？我打到那个升段了，就是钻五升到钻四，但是我还没打升钻那个，因为我感觉升钻都很难打。哎呀，我这个头发，弄不好它了。今天辅助总抢人头，确实就不玩辅助了呗。纯毛没有啊，但是我眉毛没刮好，我这几天都没有刮眉毛。今天没多刷上直播，确实因为想换一个新鲜的角度，让你们看一下我的新鲜角度吧。因为要好好直播，我感觉这个灯光很好看，很有氛围感，没觉得吗？辅助可以摸鱼，不能摸鱼的，摸鱼会被骂的，对吧？解锁新鲜角度。就是我后面的床显得好乱啊。打王者经常挨骂，不要拍骂，不要怕骂。打游戏就是会有一些素质不好的人就会骂人。躺下了，好吧，美美躺下。当然，说实话，我房间一点都不乱，只是那个床我有点那个，就是说，但是那个造型，确实，你打游戏你要不停的玩，你才能得到进步嘛，对吧？
要不然你要是没有进步的话，那就不要被怕，怕被骂。你素质差，说实话，我一般遇到骂我的，我都会说你是不是小学生？赶快回家，赶快去睡觉吧，不要再来打游戏了，好好学习，好好上课。说实话，我也会难过，但没关系，习惯了就好。今天口红什么好啊？就是我之前用的那个色号，跟这个灯光，感觉有点看不清楚。是这个，我用了很多年了，都有点脏了，我都不好意思给你们看。用了非常非常多年了，非常非常久。对啊，粉红色的，自然，家居感。自然家居感，一会儿要给那个某个人过生日，今天还给他准备了一个惊喜，你们猜是什么惊喜呢？好吧，不告诉你们。有啥呀？就是一个惊喜呀。所以等会儿我要去给他过生日了哈。本来想再画的再精致一点，拍个照片的，但我觉得今天有点丑。谁要过生日？哦，我们队的一个双子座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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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感觉我这块变长了耶，看这块变长了，之前还是姐姐过年的时候给我剪的，变长了很多。你们不知道谁过生日吗？刘淑婷啊。刘淑婷过生日，我不是喜欢长头发吗？确实喜欢长头发，但我现在没法长头发，谁懂？哇，谢谢 Air 的一个皇冠，哎呀，竟然可以戴着，终于看到这个特效了。不行，我一往后，灯光就打不到我的脸上，会有点丑。你是我的神，今天晚上我是卫神，我是卫神大 S，哦，哎呀，Don't you know？你是我的神，I'm a 卫神。他怎么又过生日？什么？他经常过生日吗？你们听过那首歌吗？就是那首 Savage 改编的《你是我的神》。哦，好，Don't you know？你是我的神，I'm a 卫生最快乐男生。什么东比山什么忘了怎么唱？你是我的神，你是我的神。噔噔噔噔，你是我的神，你是我的神。今天我还把头发卡起来呢，不卡。真的就是说很久没有精致一下了，想让你们看看。精致的样子，喜欢长发？你喜欢长发还是短发？短发。从今以后，我的短发为你而留。不，
从今以后那什么，我的短发为你而留。头发为你而掉，确实，我头发确实为你而留了。你们看，我头发确实越来越短了，已经自动变短了。真的不能染头啊！真的不能染头的啊！不能经常染头，不要不染头可以，不要经常漂头行吗？漂头就会变成我这样啊，头发变短，还不长头，唉，长得只有我的那个叫什么斜刘海儿 秃，说实话，我自己觉得秃了，就这块，我觉得秃了，没漂过，疼倒是不疼，就是说挺费头发的。我感觉我头发本来特发质特别好，就是说现在已经变薄了。还想掉头发，你们看我随便一转又掉了一根头发。确实养养就好了。我要接头发的话，我可能会剪头发，可能先把它剪这么短吧。给你们看一下我的短发版本，好久没有短头发了。变一个，如果我这样，你会爱我吗？就有点假。好，我现在开始做短发直播，别人进来都会以为我短发。谢谢依依的两个荧光棒，谢谢你。OK，再，要不要再短一点？好吧，再短就有点土了，就有点不太适合我。怎么样，我的短发版本？但是我每次觉得我短发都特别显老，我不喜欢。因为我的是蓬松的，让它扁一扁。完了，暴露了一点，等会儿。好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短？啊，其实我以前留过短发的，我以前剪过短发的，但是呢，就是说，我觉得那样显老，我就没有再留短发了。短发需要刘海，短发确实，我有短，我短，我说实话，短发特别显头小，而且特别显高。谢谢大头，大头下雨不愁的一个奶茶。他后面这个 ID 加了个的，短发的话没有刘海就特别显老，要不然我直接剪了吧，要不然我先剪了吧，说实话，反正都不长头发了，要不然我把它剪了吧，我只是说说而已，我才不会剪呢。哈哈，剪成朵拉，朵拉就是这样的呀，像不像朵拉？简直就是说一个朵拉本拉了。真的很显老，不剪了，真的不剪了。朵拉本朵，行，朵拉本朵。
主要是我害怕，万一哪天我又要那个了，就上镜就会很丑，就会很难过。确实，我不得不说，我要是染成棕色了，等我那个剃头发之后，我染成棕色，因为我觉得我适合棕色，因为我觉得我属于是那个什么淡系颜，你们觉得呢？哎，你们有没有测过你们是什么动物系长相啊？你们觉得我是什么动物系长相？解封了就不长产了，并没有，就是你要是我现在越来越短了，根本就没有变长。怎么测？你去那个抖音去搜一下，还是那个小红书去搜一下，还是那个 B 站去搜一下。然后它有那个你是什么动物系长相？应该不会吧？我听说不是5月份要解封吗？如果真的到年夜饭的话，我真的会。真的会戴，真的会戴。我看一下我是属于什么长相，看不出来。今天这边又封了，这也太惨了。不过不是已经慢慢的在减少了吗？就已经减少了，为什么还会疯来疯去的？每天都在减少，可是总是在被封。对啊，打哈欠会被传染的。看我一打哈欠就会。眼含泪水，11点半，那你现在不是应该睡了吗？正好当美瞳，确实。还有4分钟，还有3分钟。好想给你们看我给李淑清准备的惊喜，这有点那个，就是说那个完美。给他 rap。今天是4月吗？等等，今天是4月。怎么办？好尴尬呀！等等，我好尴尬呀！怎么办？我还跟他说生日快乐，我还给他做了蛋糕。我还跟高雪怡说，别忘了给她过生日。高雪怡说，哈哈哈，可以啊。然后我还跟奶瓶说，跟我说今天不是5月啊，今天不是5月份吗？不是啊，我上次不是在口袋房间里发，我说给林淑琴过生日嘛，结果你们没有一个人跟我说，我说还有4天，
然后没有人提醒我吗？他还跟我说，刚才跟我发说什么？等会我过生日的时候，你要，就是说你别忘了戴口罩。他说我要拍一拍谁来给我过生日。然后我在想，哼，我要化妆去。对，他自己都不知道，不是他自己应该都不知道吧？难道是我穿越了？肯定是我穿越了。今天不是四月份，我还一直跟刘贤讲，我说刘贤，你看我给林淑婷做的蛋糕，这有点米其林了。然后刘贤说，我等会儿去给林淑婷过生日的话，应该不会很突兀吧？我说我也不知道，等会儿刘贤可能也会跟我们一起去。然后呢？刚才高学义跟林淑婷在拍东西，然后他回来了。我在他们房间 做蛋糕，然后我还跟奶瓶一直在藏着掖着，不让他发现。今天的，可是我今天我10点多的时候，我还给林淑婷发微信，我说。他说我想染头发，我说你别染了，然后反正你头发快秃了，我还说生日快乐，他说呵呵呵，孙雨山只有你记得我的生日，我说是啊，我说不可能，大家肯定都记得你的生日，等会儿肯定很多人都来庆祝你的生日，然后我还问高群一说，为什么我们不建个小群去一起给他过生日？没有人。我还以为没有人关心林淑清，只有我关心林淑清。真的，只有我以为我，只有我在关心林淑清，谁懂？然后我不给你们看一下，我给他们蛋糕，有点好了，真有点大好，有没有同感的？你们看。我还给他用心用刀切了，还用了米其林摆盘，我还用了米其林摆盘，谁懂？而且在疫情这么困难的情况下，我还给他做蛋糕，我真的以为只有我一个人关心他。行吧，那没事了。等会去拿过去吃个夜，当个夜宵吃吧。差点就跟我说等会儿我说要不然把这个东西放在江山房间，要不然我就拉着江山跟我一起去给他过生日了。那不行，那是给林淑婷，真的是给林淑婷个脸了。自己生日几号都不知道，真的是无语。而且我刚才看她直播都没化妆，我想她过生日竟然都不化妆的吗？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。而且她等我直播肯定会跟她粉丝说，今天是我的生日，大家赶，为什么没有人给我送礼物？确实，真是有点无语。不是啊，我的蛋糕啊，因为根本没有人吃蛋糕，谁懂？因为根本就没有人吃，我只是觉得缺少了一个仪式感。我觉得过生日没有蛋糕就很没有仪式感，就会觉得就显得很难过，显得很可怜。行吧，那没事。现在真想把这个蛋糕吃掉。说实话，我还准备了火柴，就是我点那个香薰蜡烛的火柴。
好期待12点，没有什么好期待的，真的是无趣了，烦死了，被骗了，烦死了！刘若晴，自己过几生日几号都不知道，烦死了。刘若晴，你生日几号你都不知道的吗？今天几月份？真的是烦死。气死我了！哎，气死我了！主要他跟我说的话，我真的以为是真的。主要我做蛋糕的时候，高雪还在旁边拍视频，他在拍视频。我真的以为他真的想记录一下，行，幸好今天不是6月28哈，要是6月28我去给他过生日，我就搞笑，我真的觉得高雪也可能真的不知道，不，我觉得他可能会发现，因为现在还没到12点。整蛊他有没有什么可以反整蛊的方法？能不能就是说提醒我一下？能不能帮我想一个方法？就是说让我有办法。白痛，我不要，我都知道了，一点。我要是知道了，我就装不出来了，我会被他气死。我真的会被他气死。不行，我要去看一眼那个 pad， 你们等我一下。我刚才发现我房间太乱了，不能让你们看到我的背后。肯定有人给我发微信了吧？啊！没有人发现，为什么没有人发现啊？我问一下高雪莉，我现在发现高雪到底是真不知道还是装不知道？问他，你现在在哪儿啊？我们等会儿几点去？我问问他，我说我不知道。等会再回我。不要去告了，不要跟刘淑婷说我知道她今天不是她生日这件事情。记得叫刘贤。刘贤。我问刘星，好了，我问他，你问了吗？那不行，那得意的是林淑晴，林淑晴肯定开心的要死，他说：“你被骗了吧？今天不是我的生日。”刘星还没有问高雪莉，好吧，那我等会儿我给他，等会儿我装一下。刘星也被骗了，刘星也被骗了，完了，那刘星怎么办？我感觉刘星是被我骗的。今天真的是4月27号。
救命！我等会怎么样呢？我就把那个什么蛋糕都安进去，然后呢，我就开始给他过生日。然后我就，然后呢，他就说，然后他就开始，他开始假装过生日，然后过完生日他就开始说啊，孙雨珊，我是骗你的。然后我就说，哈哈，我其实早就知道了，我也是骗你的。好，就这样，怎么样？这个计划很完美。行，我等会儿不关直播了，我等会儿开着直播去给他过生日。谢谢藤井树的一个生日礼物。谢谢黑的一个生日梦。看看谁能弄过谁林淑琴。今天不知道今天是自己的生日，真的有点想打开他的直播，看看他的直播的，他有没有说自己今天是自己的生日的？他在认真画画，行吧？他肯定知道今天不是自己的生日，他肯定觉得我是小丑。不行，你太饿了，我再去吃个东西，气死我了。高璇也没回我，我觉得高璇已经反应过来了。高璇肯定觉得，肯定是那个觉得他知道，肯定是知道的。他没回我，他心里生气了。气死我了！对啊，我把这个全用来做蛋糕了。一盒呢，谁懂？我的巧克力，对，我都把我绝美的巧克力贡献出去了。我最爱的巧克力，行吗？暂时下个月我不必不做，那他没有蛋糕吃。我给你们唱，我给高群发的消息。我10:11的时候给他发，别忘了给林淑琴过生日。高群一跟我说，没忘呢，咋可能忘？但是买不了蛋糕，我说没有群吗？就是说，他说我们就想简单的过了，啊，不用吧？我说给他叠一个那个吧。高学说懒得拉了，我觉得他肯定知道，高学一100%知道今天不是他的生日。我现在知道了，我现在回看那个房间，我知道了。我说给他叠个那个吧，小蛋糕的蛋糕叠起来。他说反正大家都每天都在一块儿呢，也不用整啥特别的吧。我说再放根火柴，我有火柴。他说那好吧，其实你说的也有道理。我说有点仪式感，过生日啥都没有，有点惨。他说好，那你弄给他弄吧，我真的懒得。我就问你们有什么小蛋糕吗？我有巧克力的，叠起来就行了。然后高学就说：“我不是。”然后他引用了个过生日啥都没有，有点惨。他说他活该。然后又发了个不是。然后我说：“叠个花有吗？虎皮卷啥的。”他说有。
我说要不然我去群里问问。他说我们有，我说你们有多少？他说，然后高协回我说我和林淑琴在拍东西，你可以偷偷去346弄。然后我说好吧，你们别突然回来了，我给他整个花。他说好的。然后是这样的，然后，再提前一点啊，再提前一点，在10点多的时候，我给他发，他在群里问有没有染发剂，他想染头发，我给他发，你别染了，你都没有头发了，现在这样挺好看。他回我，你好爱我，我说是的，呵呵，生日快乐，我是不是第一个和你说的？因为还有2小时。他说："谢谢你，你真的是第一个想起来的。"他发了一个很委屈的表情，包。我说："真的假的？"他说："真的。"我说："他们只是装不知道而已，谁懂？我就知道他们的套路。"他说："哈哈，确实，我早就看出来了。"我说："一会儿来你们房间哦。"他说："好。”然后呢？我做完蛋糕，从林淑琴房间回来，然后林淑琴和高璇一直在不停的在那个房间里窜来窜去。然后我还配合他们表演，我就说啊，不要！我就一直在藏那个蛋糕，想办法。我还问高璇说，哎，怎么让这个蛋糕变得更漂亮一点？然后他说，然后呢？我从他房间回来之后，他给我发，他说一会儿来我房间。我直播想照一下，看看谁来给我过生日。我说我根本就不会去，呵呵呵。然后他就打了个问号，然后我就发了个嘲笑的表情包。然后他说哦哼，然后当时心里还很得意。真的有被气的。什么叫被骗？说实话，我真的以为今天是5月27号，谁懂？不是，我想知道高学医到底知不知道这件事情是假的。我也觉得高学医肯定知道。行，那你们不要跟他们说我知道这件事情啊。我知道他在你说进房间，真的是有点那个害怕，我憋不住笑，当场给笑出来，真的是有点那一个担心呢。我要回宫去报仇了。确实，林淑琴必须要把我这个蛋糕全部吃掉，即使她再怎么觉得腻，再怎么觉得会长胖，也必须要全部给我吃掉。高璇又回我了，高璇说我在346呢。我回一个不错。高璇又回我，我说。55吧，他让55过去，我给他回个不错。他问我在哪儿，等会让我笑一会儿，太好笑了。蛋糕，他问我蛋糕在哪儿。我先把这个笑给笑完了，我就不会笑了，行吗？啊，我说在我房间，他说你拿来吧，他让我上去了，他让我上去了，啊，我。
他们在密谋。林淑婷，我下次再也不给你过生日。林淑婷，不要跟他们说过生日了。哎，等会我怎么表演呢？我想想，我要这样。他们在嘲笑我，我就说，其实我早就知道这件事情。但是呢，我就是要配合你们表演。我也知道高学历，你们都在骗我。哎，真的是有点好笑。啊，我戴着眼镜去，我要看林淑婷的表情。等会儿，我要去准备一下。我要去拿个火柴，假装是真的啊。这个是林淑婷的火柴啊，到时候用这个火柴呢，给她当那个假的生日蜡烛啊。露馅了，他们知道，我知道了。别吧，他说好，但是楼道网很差哎。我说那。哦，刘贤咋办啊？我问他，我问刘贤，你去吗？到时候只有刘贤一个人被整蛊了。刘贤说他也想给林淑婷过生日，我叫上刘贤一起行吗？高学义还一直在催我说你上来没？高学义，气死我！等会儿我先笑一会儿，太好笑了，不行，真有点大好笑。怎么还不回我呀？高雪已经开始觉得心虚了。刘贤知道了，刘贤说：“哦，不去了吧？”行，刘贤知道了，肯定是高雪告诉他。好，那我要去了。哎，等会儿再等两分钟吧。真的是有点无语。等会你们再让我憋一会儿，真的还把我当场笑出声。刘贤说不去了吧，感觉空手去不太好。刘贤是真不知道，他是真不知道。好吧。高学义回了我行。哎，不行，我一定要叫上刘贤。刘贤，高学义说让你跟我一起去。不行，我必须要找一个人达到效果。和我一起去吧。哎，等会儿怎么放不去啊？不回我微信，他说好吧。
你好想笑。奶瓶问我蛋糕，我要来了。哎，差点退出去。你快点！哦，来了，帮我拿下蛋糕行吗？你的镜头在哪儿？我在这，在我这儿，在我拿着呢。帮我拿下蛋糕行吗？谢谢。啊，快点快点快点，还有五分钟。哎呀，不行了，六分钟了。确实，没事的，有够的，够的。现在有网了吗？有人吗？好紧张啊，怎么办？这边没有网。我都快点死了，都快点死了！不要了，不要了！不要了，铃声，这会是我的蛋糕吧？这会是我的蛋糕吧？哇，谢谢，谢谢！哇，大家看过好多人呀，都是我的蛋糕。哎，可以，哇，飞雪也在，飞雪也来跟你过生日了。哇，谢谢大家！快！谢谢飞行员，谢谢飞行员。虽然咱们的蛋糕就是说比较简陋了，对，但是它很棒呢。等会儿我再给你点一个，你再许个愿行吗？给大家看一下，快快快，你快许愿，许愿许愿，开始吧。啊，火柴没了，那再没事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真的不用了，没事，假装有许愿，没事，生日随便过一下。谢谢皇冠，谢谢。噔噔噔噔噔噔，哦，火柴。好了，假装有，怎么样？很不错吧？哇，真的很不错呢。好的，谢谢，谢谢。林书晴生日快乐！林书晴生日，这样吧，这样吧，我们说一下对林书晴的生日。可以，来吧。哎，不过林书晴今天就我们四个，你不会难过吗？对，就是，这还就是对的。哈哈，刘贤都来了，这还感谢，太感动了。我们也是对大家都很忙了，都很忙。哦，但是没有人跟你过生日，你会不会难过啊？还好啊，有你们啊，这叫没有人吗？对啊，有很多人啊。我觉得我就说了，林书晴不会因为这个难过的。对啊，我怎么可能会因为这个难过呢？谢谢你的用爱发电，谢谢。真的难过。那你先说一下对我的生日祝福。好吧，祝你长命百岁。就这。对，你不是？谢谢。说实话，孙雨珊她有点不会表达，因为她是真的很好。真的。今天是她第一个主动说来做。啊，她今天第一个跟我微信说生日快乐。啊，啥时候？她还说哈哈，我是第一个吧？确实，你们都还没跟我说呢。哦，我们本来想给她一个惊喜。对啊，我还给。我们忘记了。确实。我还以为你们真的忘记了。我还给高雪发个微信，谁懂？我还给她发啊，别忘了给林书晴过生日。确实，还是孙雨珊记忆力最好。飞行员在哪？飞行员在这里。哦。你看，你这。
在这真的还是孙雨萱的这个记性最好了。好吧，要不然我们差点可能真的 不准备给他过。而且他今天准备给你弄蛋糕的时候，我们就想，哎，算了算了、是吗？对啊，我确实好感动啊，好感动啊，被姐说。所以其实孙雨萱真的挺爱你的。跟林书晴说几句吧，好吧，好吧。啊，我不想说了，你应该到你了吧？我已经说完了。啊，我不想跟他说。我就是想说我啊，为什么不给我说？高雪艺，快说。好吧，希望你每年生日我都在，好吗？希望你每次过生日我都在。希望你们每一次比一次好的。好，刘贤呢？刘贤，祝你每个月的工资都比上个月高。哇，这么不错，这么刘贤的话真好。那个奶瓶呢？奶瓶啊、祝祝你一天比一天美。啊，哇，哎，飞姐，飞姐怎么没有给我送蛋糕？我只有这个小小蛋糕。不好意思，我们都不太忘了。我们真的忘了，真的是孙雨萱提醒我。而且我们没有忘，真没忘。好吧，奶瓶回到直播间。哎，那个飞雪想对林书晴说什么？飞雪说点什么吧。他说祝林书晴生日快乐，能被他记住。哦哦，原来如此，好吧。好吧，我感觉飞雪其实也忘了，因为这个疫情让我们大家都有点忘记了过生日。哦，我回来了，友友们，谢谢你们的礼物，谢谢。嗯，好的，谢谢，不用，这是我生日蛋糕。费雪说他完全忘记了。啊，别难过吧，林书晴。你不会难过吧？所有人都忘记。费雪肯定是装的，他前几天才问我说我生日是几月几号。确实，5月28号呀。真的吗？真的呀，5月28号呀。不是4月28号吗？今天是五月。你自己看看今天的日期啊。要不你自己看看今天是四月还是五月。你快点看看今天的日期吧。不是，你快看呀。你先看一眼吧。哎，但其实我生日，那你让我用你手机看。不是，但其实我生日是4月28号了。对啊，不就是4月28号？你还记得？没有，5月28号呀。那你看看现在是几？那你看现在是几月几号？你看看日历，快点看。现在是几月啊？你去看看啊，所以说。好吧，那我简单看一下吧。你生日吧？先当是。没有啊，弹幕说今天是5月28号啊。听你自己的行吗？你看看，听你的手机行吗？没有啊，都弹幕都说今天是5月28号。谢谢日历礼物。你看看日历。不，我相信我的粉丝。你粉丝比日历准吗？我说实话。你粉丝说不定也还没搞清楚今天4月还是5月。对啊。你自己看，因为大家都会有点放久了，你快看一眼。今天到底是什么事情啊？孙雨萱，白叔叔，哇！谢谢生日蛋糕，谢谢 D W。我说你记错了吧？今天我生日是，我为了孙雨萱，我改户口本了。我生日是4月28号，我刚跟我妈打电话改的。喂，老妈，我生日改成4月28号了。好。说实话，我早就知道了。滚！我真的早就知道了。那你搁这演呢？我在这演。你搁这演啥？你就是想做个蛋糕，是不是？你烦不烦？我真的不是，我是直播的时候他们告诉我的。我真的以为今天是五月份。那你还真的来给我过生日？对啊，我真的，我还为了骗刘贤，让直播间谁说的？咱们就是说，就是我就是三个人80个心眼，现在在说什么玩意儿？最搞笑的是，他还把刘贤叫来了，因为我觉得，因为我们四个都知道了，我们必须要叫一个不知道的。有没有想过刘贤可能他可能也知道呢？有没有准备？好，我懂了。现在我情况就是我们四个反被孙雨萱反整。哪有？我并没有被他整到，好吗？我觉得，确实，其实我真的早就知道。那你还这么好心的？我只是想说，你怎么能这？因为高雪一直在催我，玫瑰葡萄。高雪一直在催我说：“快上来啊，快上来！”因为我们啥时候再上
点等不及看热闹，那个费泉一直在跟我们视频通话，一直说啥时候来啥时候来，真是有点无语。费泉，你不知道，我早就知道了。下次我生日的时候，你可以不用来给我过了，今天已经过过了。谁也不许给他做蛋糕。好，那现在所有的人，今天来过的人都可以不用再来了。好的，好的，那就以后再也不跟你过了，就最后一次都不用出席。好吧，我今年已经过过生日了。怎么样，开心吗？开心就好啊。好吧，好，这场闹剧结束了。好吧，那个等那个5月28号林书清的粉丝也不要给他送任何的生日蛋糕了。对，已经送过了。对，已经送过了，真的不用送了。嗯，生日礼物也不要送了。被孙雨山反整了，被孙雨山反整了。好吧，结束吧，这场结束吧，这场闹剧。好吧，那就结束吧，再见吧。真是你帮我拍的视频，把你拍的很好。孙雨山，当你给我发微信祝我生日快乐的那一刻，我们现在把大伙都整乐了。对，我们已经就是全程以那个纪录片的形式记录了下来。真是有点无语，真的别太搞笑。孙雨山还在那边邀功，说我是不是第一个祝你生日快乐？我说确实是第一个，没有见过这个提前一个月、对，提前一个月两个小时就是。我说实话，我真的以为今天是5月27号。对，但是很感谢你。而且谁等我还？我以为你是真记错了。我还反复去看了百度百科，我真的以为没想到。你有没有想过反复看一下日历呢？我真的以为今天是5月。是什么时候知道的？你直播的时候才知道的。对，我直播的时候才知道，我上去的时候才知道的。啊、我的天哪！他在这里做蛋糕的时候。我说实话，我也被他骗了。我说没事，不是真的。我们再买一点东西，认真给他做个蛋糕吧。其实个蛋糕就随便做做吧。真是笑死了！希望我生日的时候就说可以去外面吃饭，好吗？嗯，到时候我们就解封了。希望吗？现在突然有一种氛围，是我真的在过生日。确实，我也有这种氛围。笑死了，就我有点搞笑了。好吧，孙雨莎，我以为你是真记错我生日，我真的我还看了很多遍百度百科。没想到你只是记错今年是几月几日。我的百度百科第一个搜索就是林书清，谁都确实、啊、太感动了，被孙雨莎感动到了。真的吗？如果孙雨莎能看日历就更好了。对，我要做一个勤看日历的女孩，好吗？答应我们。我说实话，真的以为是五月份谁、啊。但是你锁屏那里不会有写吗？对啊，你锁屏。不看锁屏。我天哪！懂了懂了。好吧，谢谢你。孙雨山真的有点可爱了。好，祝你们幸福吧。好了，结束吧，我们今天的生日。好吧，那结束吧。好，结束吧，先分一下蛋糕吧。啊，不行，你必须要先把它全吃完，行吗？全吃完。你一个人把它全吃完。给大家看一下孙雨山给我做的蛋糕。你看这种米其林摆盘。咱们自己的东西啊，咱们自己的东西。确实，这主要是咱都是。但是巧克力是我的。啊，巧克力是孙雨山的。全全性啊。好漂亮，是不是？大家都说做的好看。看这个，这里面还有这个摆盘呢，还有一个小葡萄，我自己买的。这个虎皮卷自己买的，虎皮卷自己买的这个小麦片，盘子我们自己的。啊，这个巧克力是孙雨山的。哦，谢谢你的巧克力。谢谢，谢谢你的巧克力。谢谢。你好。好，这么做。好，你要全部吃完喽。嗯，好好好，留着我。他这辈子一定会吃完。今年。应该会吃完的，那希望如此吧。嗯，好。笑吐了，而且我真的好累啊，演这出闹剧。孙雨山还问我，他说你去不去啊？我说空手去不好吧。你就不会想一想林书晴的生日到底是几号？我刚才跟林书晴说，你看看真正不关心你的人到底有多少。确实。我真的看了百度百科。要是我们真叫其他人来了，其他人岂不是证明都不知道林书晴的生日？确实，哎，我真的很想叫其他人，我早知道把其他人叫在一起啊。但绝对有个人会告诉你，今天不是我生日，怎么可能这么多人都不知道我生日？起码郝静怡就会说，我知道你的生日啊，5月28号，双子座。但是没有一个人会像你一样不看日历，今天是4月还是5月的，我不清楚。好吧，但是谢谢你，你根本没有记错我的生日。确实，真的没有记错。好吧，如果你能知道的更晚一点就好了。要不然我有一种被你整了的感觉，呵呵。好吧，就这样了。好，等到5月28号时候，我们就能解封了。好了，我要继续画画了。突然有一种，生日过后的空虚。确实。哎，我早知道我反应的更激烈一点了，我就说啊，我真的不知道。
所以你粉丝已经要主要是我真的知道了，我无法装了，谁懂？真是，真的很难有那种感觉。那你都，那你知道我们在骗你了？知道，完全知道。好吧，那你演技也挺好的，我还以为你真的不知道。蔗糖醋樱桃鱼的，好了，大家友友们，现在回归咱们的，咱们回归，行吧，行，回归一下。好吧，那我要下播了，友友们。你们那一个就是说，哎，不是弥勒佛，也不是大象，确实，我房间它是这个暖，真是有点，这不是弥勒佛啊，也不是大象，拜拜，是小小哎。我要去吃饭了，下一个是谁？拜拜。不是弥勒佛，也不是大象。哦，对，谢谢刚刚 D W 的生日蛋糕，真是非常准备 B 五零是什么？你的这个生日蛋糕就是烘托了咱们房间更浓烈的生日氛围。谢谢晶晶，让我自己都骗了自己，今天是不是真的是我的生日呢？我真的走了，拜拜。好了，下一个是最后一名。